今天我们来妈妈家春游，看一下我们现在在干嘛？看看，鲜嘞！你看，这就是我们重庆女人说话的时候，就是命令急促的语气，就没有温柔的。我已经算是很温柔的了。我们现在要在这里点火，我们要干什么呢？我们要在这里煮火锅。我起来了哦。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一会儿我们打火锅的时候要吃。这边是我妈妈的菜地，妈妈现在在掐那个豌豆苗。我们这边的人就是喜欢吃这个，拿来打汤、煮面条，真的很好吃。这边生火的搞得非常好，锅也架起来了，倒油啦，猪油和菜油混合的。今天我们有一个大厨在这里，这个炒一下，这个是排骨啊，姜蒜锅里倒，干辣椒、干花椒锅里倒。我们要吃特辣，所以辣椒再加一把，还要炸，会啦。火锅底料锅里倒，水锅里倒，哇！快点来哟，跟着我老妈到地里面去挖折耳根。哦，这些都是哎，耶，随时一挖下头都是哎，这个味道真的好香啊！好，妈妈，你把锄头拿来，刘姐挖两下，他要挖，快点，他们都是来我们这里体验生活的。你在那边要挖去？我，咋又抢回去？我觉得好多人都没见过挖折耳根吧，还有好多人吃都没吃过折耳根的。我妈又拔了2个萝卜，这折耳根是真不错，好吃就是不好洗哦。对，你看我们为了吃好吃的凉拌折耳根，我们都是现烧辣椒，这个就叫弗拉壳，这里面放了酱油、盐，然后还有醋、花椒、味精，没有糖就没放。你看这边这个辣椒，要给它抓碎，往里倒。哎，流口水了。先尝哈。哎，你先尝哈，因为人家是那个做8道烤鸡的，很会吃的人。好香了，好香 ，OK， 可以。哦，真的好巴适。哇，姐妹们看吧，随便搞一搞都是色香味俱全。你看这辣椒，哎呀妈呀！来，快点发碗了啊，要准备吃饭了。好吃不？巴适惨的，是不是？好辣哟，这个不一样。我就说我要先吃这个原味，吃完了等一下再吃那个辣椒的。来，搞起来，搞起来。家乡的红薯粉这种是宽的，我平时吃的是细的。红薯粉放进去。My God， 我觉得今天的这一餐真的比去外面火锅店吃的都舒服哈，真的。风景又好，这个是什么风景啊？你们看一下，我妈妈就是最美的风景。辣椒试一下啊。好吃，还吃不，唐总？好吃。折耳根。哇，这个鼻涕都辣出来了。重庆的辣椒有点狠哦。哎，我就光吃这个我都辣。很香啊，很香是吧？那我来一口试一下。对。太好了。吃过那么多火锅，这一顿火锅是最牛的。他们全部都在笑我妈的衣服，说到处都是洞。但是干活的时候就要穿这个，好吃吧？真的好安逸哈。我们今天买这个红薯粉真的好好吃，这是在摊子上面买的真正的红薯粉。12块钱一把。哎，我们今天吃的好欢乐。我刚才吃了1根这个辣椒，我就想说有那么辣吗？眼泪都闹出来了，鼻涕都出来了，耳朵痛啊！